Hello，各位玩家好，这里是东莞大魔堂，欢迎来到东莞大魔堂的测评视频。那么今天为大家带来的是我们夜之工坊战旗模型的基础款运输箱。那么首先感谢一下夜店对我们本节目的大力支持。那么首先我们来看一看我们整个军运箱的外观。那么箱子本身呢是一个是塑料材质，那它正面是一个透明的亚克力板。那它到了这个侧面这一块带灯的部分哈，它是可以能够它侧面带灯可以很方便我们去看清楚它整个箱内的模型。然后呢，它的凹凸细节也做了磨砂平滑两种触感。那我们来看看它整个箱子的一个数据，它箱子高45厘米，正面宽34厘米，上方把手也同样是一个塑料材质。那么到我们看看里面的结构，它从侧边打开是可以看到它在内板的边缘镶嵌了一圈的这个冷光灯，发光结构通过3节的5号电池来提供电源，内部呢则是通过滑槽来进行固定托盘。原本呢是配的是5块金属托盘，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军表需求来进行分配。那大家也可以通过在旗子底部安置我们的磁铁，来达到稳定吸附在托盘上，以避免运动时产生的震动，这个还是蛮重要的。那么这款运输背箱呢，也可以和我们的背包就是套那个外卖包一起进行合体，给我们的出行提供更多选择。那么大家可以看一下，就是我们的灯光效果下内部旗子大概是个什么样的效果，我们随便找了一点我的奇怪的模型过来用一下。OK， 那么这里就是我们整一篇的测评了。那么这里是东莞唐不唐，我们下期再见。